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Handyman。这一集呢，要为大家介绍的呢是如何维修汽车冷气的这个出风口。汽车冷气的这个出风口。那么今时今日呢，汽车已经是现代人不可或缺的代步工具。我们呢，每一天呢，都几乎会使用到汽车，但是呢，汽车呢时常，会带给我们一些小小的一些问题，特别是家里有小孩的这个家庭呢，使用汽车的时候呢，小孩子呢往往喜欢去触摸这个通风口，有时候他们在用力的在拉动这个出风的这个控制的时候呢，就会把里面的这个塑胶的这个里面的那个塑胶的一个控制呢弄断，所以使到呢这个出风口呢没有办法被控制，就是它只能够中间的这一块呢这一片呢就是能够移动，那其他的都不能够移动，主要就是它的连贯的那一根这个塑胶呢已经断了。那么这个呢其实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构造，那么只要我们把它拆开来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呢里面呢其实它的后面是这个样子，就是前面是这个样子，那么后面是这个样子啊。那么它断的时候呢，就是上面你看到这边有一根这个水草，就是我们所谓的 straw， 就是细水草。那这一根我这个呢已经是修理好了的一个样本。那么在还没有修理好的时候呢，我可以跟大家讲呢，如果家里有冷气出风口出现问题的话呢，可以把这一个出风口的这一片的这个零件呢，从它的这个组件里面拆出来，拆出来之后，那么呢就找一根那个细水草，就是这一类普通的这个饮料的吸水管啊，这个细管啊，就是这个。那么这个吸水管呢，那么把它量好，就是它的这个长度不能够太长，也不能够太短，就是我们必须要使到呢，它用其中一片这个开关呢，就能够控制其他的4片，就是总共5片这个叶子啊，就一起移动的，所以必须把这个用水草呢，把它们连贯起来。那么首先呢，就用这个用一根这个针，比较粗的针，然后呢，这个剪好的这个细水草呢，就把它穿一个洞，那么这个距离呢，大概是你排了之后，把它排对之后，把它用针刺一个小孔，刺小孔，刺了之后，然后再用这个铁钉，比较粗的钉，然后把它的孔呢再钻大一点，然后呢就把它安装在它的这个塑胶叶片的上面，把它连贯起来，连贯了之后，再重新跟它的组件组合起来，那么呢，它就可以重新使用了，就不需要更换，整个出风口就已经是恢复以前的可以操作的这个情况，所以不需要更换。好，我们下集再见。